大家好，我是深野涛生，今天开车回去拉艾叶。最近视频更新得少，接下来的日子我会尽量的多更新一些，和大家一起分享夏日里大山里的风景和生活。家门前停放了3辆摩托车，又有人从我们这里进山打连翘了。家里房门锁着，我爸应该和他们一样，也早早的进山了。随着太阳的出来，山里变得热闹了起来，鸟叫、蝉鸣声不断。西红柿结了很多，还没有红的。回来就看看家附近的各种花。花也开了，看看这些盛开的花儿，心里也会觉得舒服很多。人还是要多和大自然接触，不然会觉得生活太过乏味和无趣。这些玉米也长高不少。官为花，实为菜，这个就是黄花菜。我妈从地里回来，把买的东西取出，我们就准备做早饭了。大家说怎么总是豆腐？其实呢，只是视频看到的多，只有回来会顺带带一些，也就是1周或2周，他们才能吃上一回豆腐或者豆芽，也不算很多。真正吃得多的就是土豆，炒着吃，煮着吃，一年到头基本上都不断的。以往人们自己种着黄豆，豆芽豆腐都不用买，现在是越来越少做了。大西瓜一个。大家说这个刀不行，我买了一个新的。这个天气热，回来买了个西瓜。这个多到行话吃完了，夏日炎炎，西瓜真甜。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